这个章节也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概念，就是 reference 的概念。我们来看一个范例，我们宣告 OBJ1 里面有一个属性是 James， 然后再建立一个 OBJ2 让它等于 OBJ1， 然后我们把 OBJ2 的 name 设成 Jack。 那么大家觉得这两次 console log 分别值会是多少呢？答案是两次都会是 Jack。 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背后的逻辑是怎样。首先我们宣告 OBJ1 的时候，我们会分配一块记忆体空间给它来存放它的值。接着我们宣告 OBJ2 等于 OBJ1 的时候， OBJ2 会指向同一个记忆体空间，所以现在 OBJ1 跟 OBJ2 其实是指向同一个东西哦。接着我们把 OBJ2 的名字改成 Jack， 所以现在我们使用 console log 印出这两个 object， 就会发现它们的 name 都是 Jack。然后我们宣告一个会把 name 改成 Todd 的 function， 并且在这里呼叫它。这时候 function 内部的 person 其实也是指到同一块记忆体，所以这时候 Jack 就会被改成 Todd。 所以这时候我们 console log 的结果就会两个都是 Todd， 因为他们指向同一个东西嘛，所以我们就会说 OBJ1 跟 OBJ2 引用或是 reference 同一个记忆体中的位置。我们来看另外一个范例，大家觉得这一次的结果会是多少呢？可以停下来稍微思考一下再继续看。结果会是第一个是 Jack， 第二个则是 James。 后面我们一样宣告这个改名字的 function， 然后呼叫它。那大家觉得最后的结果又会是多少呢？结果会是第一个是 Todd， 第二个是 James。 大家有想清楚为什么吗？我们接下来一样一起来看看。首先宣告 OBJ 时，我们一样会分配给它记忆体，然后 OBJ2 跟 OBJ1 一样会指向同一块空间，但是在这一行我们把 OBJ1 改成指向另一个 object， 也就是在另一个位置，但是 OBJ2 还是指向原来那个 James， 所以在这边 console log 的结果就会是这样。接着我们执行这个 function， 因为传进去的参数是 OBJ1， 所以 person 是指到下面的这个 Jack， 所以 Jack 就会被改成 Todd。最后印出来的结果就会是 Todd 跟 James。 这种两个变数名称 reference 到同一个地方的情况，只有在使用 object 类型的变数才会发生，如果是使用原始值 primitive types 就不会发生这种情况。以这个范例为例，它的结果会是20跟10。我们一样看一下它背后怎么运作的。一开始我们一样会分配一个空间给 N1， 它的值是10，但是因为原始值不会发生 reference 的情况，所以我们宣告 N2 的时候，它并不会跟 N1 指向同一个地方，而是会直接复制一个10过去。当我们把 N1 改成20的时候，会再分配另外一个空间，值设成20，所以 N1 是会指到这个新的20。最后的结果就会是20跟10。所以从这个范例可以看出来，原始值是不会有多个变数名称 reference 到同一个地方的情况的。另外还有一点蛮重要的，就是 JavaScript 中的原始值全部都是无法改变的。像在刚刚的范例中，我们把 N1 从10改到20，在记忆体里面它是直接分配一个新的空间给它，而不是把原本的值改成20。所以大家要记住这个概念哦， JavaScript 中所有的原始值一旦建立了就无法再改变了，不管是数字、字串还是布林值都一样。虽然在这边我们重新给它赋值了，但其实在记忆体里面它们原来的值都没有被改，只是建立了新的空间给它们而已。只有像下面这种使用 object 的情况，它里面的值才能被改变。当然也有其他语言像是 C 语言是可以改变变数的值的，不过这边我们就不讨论太多。好，那我们就进入下一个章节。好，以上内容是我的 JavaScript 课程的一个章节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内容不错，有帮助到你，我有一个3小时的免费课程可以参考看看。最后不要忘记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啦，拜拜。